我们会出问题，然后呢，三二一，请他们呢把这个答案的手指头指向对方，或是指向自己。OK， 认为正解是谁，就把它指向对方。好。OK， 准备好了。Yes. 准备好了。好想先看，准备好了吗？好想先看你们用手指头替对方搔痒哦。这个自己跟他干。感觉好像怪怪的哦。好好好，没有关系，没关系。那我们第一题先稍微的 warm up 暖身一下。好，谈累吗？好，第一题手指问答，请问台上的两位成员，谁比较爱赖床？คำถามแรกก็คือสอบถามว่าใครปลุกยากกว่าตื่นยากกว่าครับ Ready 3 2 1 Bank เบ为什么不起床ทำไมเบ็คปลุกยากจังเพราะว่าผมกำลังฝันถึงทุกคนอยู่ครับ他说起不来是因为都梦到大家怎么可能起得来ไม่จริงไม่จริงเพราะว่าที่พี่แบงค์ตื่นยากเพราะแบงค์โดนมอสกอดอยู่他说起不来是因为我抱他怎么可能起不来那可以示范一下抱的方式吗怎么样的拥抱会让人不想起床啊不想看啊他第一个道理就是要ทำอะไรบ้างให้เขาตื่นยากปลุกยากครับในฝันก็ต้องหอมแก้มนะ就是要亲吻一下脸颊ทำตัวอย่างได้ไหมแต่มันเป็นยังไงอะครับมันซีเครตนะฮะเขาบอกว่านี่太私密了不好意思好没关系第一题只是暖身后面我们这个吹的题好不好好 OK 所以第一题我们知道呢比较喜欢赖床的是 Bank 因为都在想大家因为被 Mouse 抱着所以呢舍不得起床第二题请问两位当中谁比较爱撒娇呀手巧啊太气了Mouse. 3 2 1 Mouse. 请 Mouse 说一下为什么你认为是 Bank? 想如果他们 Mouse 跟 Bank 的 key on 因为 Bank 喜欢说声爽谁了他说那个 Bank 跟他讲话的时候都喜欢用撒娇的声音就是跟一般声音不一样夹子音夹子音来 Mouse 来试看看小奶狗的音调哎，天哪，受不了！哦，紧张。那 Bank， 你如果要对 Mouse 撒娇，你会怎么做？他有在 key on 的。假设现在 Mouse 生气了，他当天 Mouse 过了，对 Mouse 生气，你要请他说不要生气了，不要不要。哦，要过来，要过来，这样。คือผมจะแบบว่าอยากสมมติว่ามีแฟนๆส่งขนมมาให้ผมก็แบบว่าขอกินได้ไหมเขาก็จะแบบว่าไม่ได้ห้ามกินผมก็ไม่ได้หรอขอกินได้ไหม他说每次那个粉丝送东西给他的时候 Mouse 都不准他吃因为要体重管理他就说哦拜托我要吃不要你不要这样黑狗都不要这样不舒服我想看他们两个人做粉丝东西送来了 Bank 想吃 Mouse 说不准你吃然后 Bank 就人家想吃对吗对不起我这样你们会不舒服你帮我转述一下这个这段的剧情是这样子我记得老婆撒丁狂撒丁爽困了你他撒丁吐不清没看他说没错，就是像我们这样子。不，你们两个要示范一遍，想看吗？大家想看，点掌声啊！可以撒娇一下吗？东坡娘娘哈。什么哇？你喝卡农？啊，卡农，这是点心。可以吃吗？可以吃吗？这看个老大怎么问呢？你可以吃啊，你不要下班你会胖啊，胖死算了。问了就没搞了呢说不怕就不抱咯 OK
所以孟慈的方法是有点傲娇情人啊，说哦好啊，你要吃就随便你嘛。然后贝克就说妈、不吃了啦，这样子哦。对不起，我们可能翻译跟主持人让大家觉得有点不舒服，但是感谢两位刚刚哦原汁原味带来那种撒娇戏嘛，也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请问谁先跟对方要电话？先要电话的人是谁？กับพี่อาลิน2คนเจอครั้งแรกนะครับใครขอเบอร์โทร先举手的人是谁？3 2 1เธอขอก่อนเธอขอก่อนเธอขอเบอร์โทรทำไมก็เธอเป็นคนเมียเบอร์ฉันครั้งแรกเธอมาโทรมาเอาจุ๊บเนี่ยรู้สึกด้วยทำไมเนี่ยก็จะ吵架ไม่就是你先拿电话了干嘛这样子เพราะว่าตอนนั้นเราถ่ายมองเบี้ยวแล้วพอเรามีแค่ไลน์กันแล้วมันบางทีสัญญาณมันโทรไม่ได้ก็เลยต้องใช้เบอร์โทรก็เลยขอเบอร์อ๋อแบงค์说他不是自己先要电话是因为他们用 line 可是有时候信号很不好怎么传讯息也传不到打电话讯号也不好接不通那就只能打电话所以就要电话啦他อาจจะตกลงว่าตกลงรักผมก็ได้ก็ตอนนั้นเลยขอเบอร์ให้สั่งว่าจะได้电话吧就算记忆有点错乱了，在吵嘴，怎么这么的赏心悦目啊？我想问，从长辈们看，会养如此顽皮的你呢？那我想再问一下哈，你们这个手机里面啊，对方的名字你们是怎么记录的？养如啊，名字ของเบอร์ของคนอื่นของมอสหรือว่าแบงก์อะ？哈尼啊，名字อะไรบ้าง？ชื่อที่มา？สามี。งงของมอสเมมชื่อว่าพี่แบงค์มุงแง่อ๋อ他说那个แบงค์就是พี่แบงค์จะ叫哥哥意思พี่แบงค์ไอ้สาเจ้าพี่แบงค์ขี้อ้อนยังมีอยู่เลยฮะเปิดดูได้เลย他说你们要看吗这是真的他找他写ไอ้สาเจ้า在上面这样因为他说แบงค์是ไอ้สาเจ้า的一个人要没有桌面，你们大家拿手机桌面一下，不然会看不到。我们确认一下，确认一下，确认一下。对 ，P Bang 蒙音。真的是写爱撒娇，爱撒娇。哦天哪，好甜哦！所以果然 Bang 是爱撒娇的耶。你明明比较大一点点，怎么那么爱撒娇？没有，有我，keep on 这样。OK， 所以呢 ，Moss 手机里面记录 Bank 是爱撒娇。那 Bank 的手机里面 Moss 又是什么呢？那他 Bank 啊，他他他他他。我明白啊。ตามอสคีย์บอร์ดโทรมาอย่ารับ。ตามอสคีย์บอร์ดโทรมาแล้วอย่ารับ。哦，他说。Moss 爷爷很爱念，打电话来千万不要接。这么长哦。年轻有，我超年轻有要来 telephone 的。他说他喜欢把每个人都取外号，所以他的那个每个电话里面的人都名字很长。哦，所以这样子的话，表示私下的 Moss 真的是有时候比较唠叨一点点吗 ？Oh my god， 可 Moss keyboard 进了哈。ไม่จริงครับผมไม่ได้ขี้บ่นเลย一点一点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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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哦，但没有关系的，我们就是喜欢看你们这样子哦，吵吵嘴啊，就是感情更加的甜蜜。所以我们知道了，以后是爱撒娇跟莫斯爷爷打电话很啰嗦，以后千万不要接。ตอนนี้รู้ว่าตอนนี้ไม่เชื่ออะไรแล้วเดี๋ยวจะครั้งหน้าจะเจอแบงก์ก็จะบอกว่าอ้าวขี้อ้อนอีกคนก็คนตาขี้บ่นอย่าไปรับ真的很长哎，那我最后再来追问一题，请问你们两个人啊，谁比较爱照镜子？哦，因为都长得很帅，势必要常常做仪容检查。亚罗啊，爽坤，谁比较自恋？个照鬼嘛，爱照镜子，中等中对应，露对应，每天要一直照。到了维拉，没有困难。3 2 1 你们今天没有。
有一题是达成共识的耶。从昆他们不敢对，先放不进对。เขาฟังบ่อยกว่ามากๆเพราะว่าเขาเป็นคนที่แบบว่าแบบอยากให้ตัวเองแบบเป๊ะที่สุดดีที่สุดอะไรเงี้ยแล้วเขาก็เริ่มแรกเขาเข้ามาในวงการด้วยความที่ไม่มั่นใจแล้วก็จะคอยบอกว่าทำแบบนี้ทำแบบนั้นอะไรเงี้ยแล้วเขาก็จะคอยเช็คตัวเองอยู่ตลอด因为 Moss 说他一开始进来这个地方，进来娱乐圈的时候，他其实对自己没有很大的自信，所以他常会拿镜子，就是帮自己检测说自己到底好不好啊，头发或者是整个状况好不好，所以他已经变成习惯，就是会常常用镜子去就是展示自己，这样就是检视自己。แต่ว่าอันนี้ยอมรับนะครับเพราะว่าอาบน้ำ10นาทีแต่ว่าส่องกระจกไปแล้วชั่วโมงนึงจริงๆอาบน้ำ10นาทีส่องกระจกชั่วโมงนึงใช่他说我觉得有点那样不好意思，因为他说他洗澡的时候呢，洗澡十分钟，但是看镜子自己看了一个小时。老妈，老妈，谢谢。所以两个人对自己身材最有自信的部分在哪里？部位在什么地方？可以跟大家说一下。老婆，他谈谈爽快的话 ，partner， 两千打慢慢在第四个 partner， 打这么稳的样子。มั่นใจที่สุดเหรออาจจะเป็นส่วนผมไหมก่อนผมจะชอบดวงตาครับเพราะว่าผมรู้สึกว่าดวงตาคือสิ่งที่จริงใจที่สุดในร่างกายของมนุษย์แล้วมันเป็นสิ่งที่เราสามารถสื่อสารได้โดยที่ไม่ต้องพูดเขาคิดว่าแบงค์ว่าเขาคิดว่าที่สวยที่สุดคือที่อยู่ที่ตาเพราะเขาคิดว่าตาคือลิ้นของจิตวิญญาณแล้วตาไม่พูดความจริงเพราะฉะนั้นเขาคิดว่าตาคือสิ่งที่สำคัญ真的很迷人，可以请你对 Moss 放完电之后呢，也电一下台湾的粉丝们吗？叫 Moss 一点，然后 Moss fan club 一点，怎么样？电。Moss 跟你ความรัก一点。然后再电一下我们全场 fan club 的，粉粉，都坤，叫粉都坤的，哇，大家可以利用这时间，真的。情不自禁地被吸进那个深深的眼球漩涡当中了。啊！快点 ！OK， 所以呢 ，Bank 最有自信的是迷人的双眸。Moss， 你呢？身材上最有自信的是什么地方？可以跟大家秀一下。看 Moss 来着。嗯。红红，คิดว่าน่าจะเป็นปาก，จะเป็นปาก，嘴巴。啊，嘴巴哦。เพราะว่าผมเป็นคนชอบยิ้ม。他说他喜欢微笑，所以他觉得他最有自信嘴巴。我是觉得好像看起来蛮好亲的啦。亲一个。撸板的了，那主金呢？哈。我不好意思，我又要那个姨母病又要发作了啦。可以揪一下吗？好久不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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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他说：“不要再亲了脸颊，重复能亲其他地方吗？”亲其他地方好不好？鼻子太近了。哦鼻子太近了，那要亲。好，亲耳朵。亲耳朵。脖子。OK。亲脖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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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内行的哦。看我啊，就夸了没？脖子啊，脖子可以。脖子。来来来来来。
会过分都有啊，有那种。大家太多人看到不好意思吧？可能会有的，好就得落落的，嗯，落落呢？给他拖一下。ก็ให้แบงค์มาสู่ขอสิก็ให้แบงค์มาขอแต่งงานสิเขาบอก你们既然这样讲要叫แบงค์自己来求不是你们说ผมคนโดนจุ๊บผมต้องไปขอ可是我是被亲的为什么我要去求啊แปลก boss 的圈层套路因为我们想看啊拜托啦而且他说拜托啦没没来了พวกเขาอยากเห็นมากไทยวันนั้นไปทวงแล้วจะมาโชว์ขอร้องขอร้องขอร้องผู้可爱ขอร้องขอร้องน้าคนนี้ทำอยากโดนจูบเหมือนกันนะเนี่ยเขาบอกว่า这个这么可怕突然转过来攻击了ไม่เคยโดนนังจูบมาก่อนเลยเขินเฮ้ย明天见很聪明哈四两拨千斤大家要放过他们吗不哎呦哦你们好狠哦打蛇随棍上是不是好了好了我替他们求情了因为刚刚真的是有亲到的脸颊嘛好不好我们缓一缓后面慢慢的温度越来越高感谢两位艺人好朋友谢谢你们的热情演出感谢你们他有点有一点有一点遗憾啦但 OK 啦八十分先让你们下班谢谢谢谢手指问答不过关就是要获得惩罚这边呢可以看到场上有眼罩有衬衫请两位先替彼此把衬衫穿上帮他们扣子扣起来我的手机内存没有了黑色你你当好红的没有说如果这样的话是不是要把现在穿的这件外套脱掉衬衫服侍老公老婆早上出门上班前一定服装仪容要整齐好剩下可记得吗等好吗行行好现在挑颜色好挑颜色挑颜色 OK 先穿咯来那边了对直接先把衣服穿上对对对直接脱这件不行哎呦哎呦都是这样穿的哎呦真的是有最萌身高差哎扣起来扣起来哎好大哈 oversize 的哈没有关系因为 oversize 下面什么都不算说更好看就是这样哎要扣到那个大概倒数第二颗这样子OK 哎呦哦连贴心手的袖子的扣子也记得要扣等一下脱不会很好来穿上哦背后来也是不错不好意思哦大家都成年了吧我都成年了我可不讲太大尺度果然是老司机啊各位
อันนี้คือทำบ่อยใช่ไหมทำไมทำเก่งจังฮะเดี๋ยวนี้这个我觉得帽子要再多扣两颗啦，对对对，帽子再扣两颗。对，先扣好，先扣好，剩下一颗就好了，剩下一颗。对对对对对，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先看那个。等一下呢，衣服穿好的话呢，就是要进入我们这个六十秒挑战的部分。他们必须要蒙上眼罩，替对方 unbutton the shirt， okay, 把衬衫给解开。然后呢，我们会计时六十秒，六十秒内每一颗。我刚刚还想说，怎么没有帮我们准备长版衬衫？这样才可以扣到下面啊，对不对？太短了。好。哎呦！互相探索，看得到对方吗 ？Hello，Hello， 看不到，看不到。好，所以呢，要用摸的方式，哈，用摸的方式，六十秒内替对方把衬衫给解开之后，还要脱下来哦。好，要脱下来才完成哦。So, babe, you ready? 对啊。Most, you ready? 好，现场计时。计时开始，来来来，解开扣子，哎，开始了，开始了，开始了，好，来来来，开始探索对方的扣子在哪里，哦，好粗鲁哦，哦，很熟练，耶，哦，好快，好快，天哪，很惊艳，很熟，很熟，熟门熟路的，十秒钟都脱掉了，啊，还要继续脱吗？再靠你，来了，靠你来。继续脱。走了。结束了。继续脱。继续脱。继续。Oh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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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Ben 很呆很刁。他说只有 Ben 可以看，你们不能看。哦。哎，来，我们把这个衬衫先。哎呦，真的是很贤惠耶。จริงๆรู้สึกว่าอันนี้มันง่ายมากเลยอ่ะ easy easy yeah piece of cake right 哎可是我觉得他们刚谢谢谢谢我必须要问哦两个人怎么脱得这么熟门熟路啊编排的哇好人气哦好再整装一下 OK OK哎呦，好，两位呢稍微往前站一点点，麦克风请拿着，对，麦克风请拿着。所以彼此帮对方脱衣服，怎么这么有经验啊？是常常在练习吗？我吓到了耶，金氏世界纪录吧？เป็นคนรวดเร็วครับ จริงๆทำได้ทั้งชุด60ปีนี่ถอดได้2ชุดเลยนะฮะ他说他速度很快，他这种装扮。六十秒可以脱两套，那是脱上面比较快，还是脱下面比较快？很烫的流管，很烫浪流管子。说不能说他们两个的小秘密。下次如果有机会的话，希望主办单位可以准备一整套，好不好？好。งั้นขอพันหน้าให้ผู้จัดงานได้เช่นทันเจ๊แต่เป็นทำเต็มชุดให้เลยจะถอดได้หรือว่าดูขนาดนี้หรือเปล่าครับ整套的话等第二季你们再来台湾可以งั้นขอพันหน้าพาสิเซนสอง约定一下มาเลยดีไหมมาอยู่แล้วครับ一定会来让你们看耶 OK 所以呢脱整套的约定就等到我们的第二季再来给大家呢加菜所以呢，第一关的六十秒大挑战，恭喜两位成功点。这边呢，场上有五杯冰淇淋，哇，都是特殊口味。然后呢，就要请 A 喂食 B， 或是 B 喂食 A。那五种口味呢，在六十秒之内必须要正确的答出三种口味，答出者才算过关。如果觉得说对于这个口味辨认有障碍的话呢，要换手也可以。障碍是什么 ？OK， 所以规矩都了解了吗？两位。炸鸡冰淇淋。靠在看。
请注意哦，是 特殊口味冰淇淋哦，可能会是一些怪怪的哦。你们落下披萨吗？没事，落下什么的。所以这一关谁要吃谁要喂。开着金管，开着关爱。有，我们吃沙拉，来看。你在帮我啊？帮帮 ，OK。我说他要喂，然后边吃。我喂边吃。好，准备好了吗 ？Ready？ 60秒计时开始。这个是什么味道啊？来，啊！老师，下次要来哈。我扑过来。嗯？味道什么味道？再一口，再一口。再一口。老师，下次要来。辣椒。辣椒口味，我们来看一下，对不对？哦。辣椒，答对了。继续，来，刚刚辣椒口味辣辣的，但答对了，这个头子，舌尖上的冰淇淋，第三个绿茶对吗？绿茶不对，太快了吧。完了！wasabi， 绿芥末。OK， go， keep going， 时间到了吧？对呀、啊，早就到了。好，没关系，我们继续走，来，这个，这个是什么？疑惑。下次来呀。草莓。草莓。No。草莓，答对了。这个什么？还是那个 mouse 试试看 ，mouse 试试看。不对，再试试看。对啊，刚刚撒娇，我要再吃。我很怕他说是菜，是一种菜，香菜。梦想试试看，梦想试试看。香菜吗？香菜吗？九层塔。塔，它是一种菜，是菜，菜，对，是菜，是什么菜？九层塔，你是我的菜。我不是。好，那给提示，九层塔，答对了。哎，那最后一杯。我吃到后面这个口味。挺冷牛的，挺鲁豫的。说，其实看他吃肉都是因为肚子饿，就出去吃了。故意装作忍不住了。One more。真的，我要再吃一口。OK。他说是虾干虾吗？肉松。鲁弟弟，冷清没？对，试试看吗？两个一起 share 一下，你一口我一口，很疑惑的耶，很认真，肉松，答对了，耶，全员过关，哎，红豆不了喽，马跟他说，那这样他全部吃完的模式要怎么办？你有没有觉得哪一个口味想要推荐给 Moss 吃的？有名的菜哪个？没哪个好听的吗 ？Wasabi。不要。Lord， 你没喝过吗？但是阿罗马克罗。他说这个味道是没有吃过，但是还觉得蛮好吃的。肉松吗？黑海哇，罗阿莱，来，你们觉得是什么味道？什么味道？有五种味道。对，五种口味：九层草莓、绿芥末、辣椒跟肉松。肉松。没错，是辣椒。是辣椒。Moss， 你还好吗？哦，很干。他说怎么会这么辣？不是冰淇淋吗？但我哇塞，比阿莱麦。他说绿芥末的很好吃。辣椒太辣，后劲太强，我上面。哦。Delicious。Delicious 啊。
I like strawberry。哦，选择最正统的草莓口味。嗯，需要多可以哦。sad 啊 sad， 好吃，非常好吃。好吃。中文这样，中那普帕萨金好吃。好吃。帕萨金怎么样？草莓。草莓好吃，草莓好吃，你们更好吃。ชาบูรีอร่อยแต่พวกสองคนอร่อยเซ็ปกว่า我好吃，好吃，五。所以呢？这一关的冰淇淋特殊口味算是全部都品尝过了，虽然花了一点点时间，但是我觉得他们两个人呢非常有诚意，所以这个能不能算是过关？可以吗？可以过关。每个汤跟回来好十分钟，但刚才宝宝太烫了。过关，掌声鼓励。可爱，谢谢。谢谢。等一下呢，我们这个会在这个某一个环节呢进行大家的福利时间，所以呢，我们这个60秒挑战，恭喜两位成。